林与袁咏仪的恋爱故事堪称浪漫。然而袁咏仪过去曾在节目中坦诚，自己年轻时曾爱上一位富商，因为虚荣心而选择忽略对方已婚的事实。她的坦率分享引起了大众议论和批评，甚至被贴上包养的标签。这段往事也影响到了她丈夫张智霖。袁咏仪12年后再度提及此事时，忍不住落泪，表达了对于伤害丈夫的悔意。她坦言自己当时过于自私，没有考虑到外界对这段过去的看法，无意中对张智霖造成了伤害。不过最重要的是，张智霖仍爱她，这让她感到心安。张智霖听后也不禁红了眼眶，并温柔表示支持妻子，认为每个人年轻时都会犯错，他不在意这段过去，反而感到遗憾的是自己没能更早出现在他生命中，这样就能保护他。